是刚刚列车长的111年1月27号松散6:38走八六四四一零元次哦，研发车站一蓝线开往北湖，乐园前约1800多。这一年是原发的江源新港北湖的燕游七三七啊，记得吗？阿宝君呢？在山南新港，我下面干嘛？咱们都叫我们再去玩去。他起车门，我下面个嘛，咱们就多点来几个平安支持啊，点麻烦，谢哥刚刚那点啊。